回顾经典，我是猫叔。本期视频猫叔来解说一部《灌篮高手》完结之后井上雄彦画的一部正统番外漫画《耳环》，带你了解宫城良田耳环的来历。猫叔漫游海边的山洞内，坐着一个稚嫩的少年，这是他花了3年时间才完成的基地。这里看不到星星，却能看见大海，看得到海的基地。此时一个少女将一个礼物盒扔入大海，女孩叫小林，她有一头美丽的紫色头发，而她扔掉的礼物盒是她妈妈最重要的东西。一家餐厅里，一个男人送了一个礼物给妈妈，这一切都被她看在眼里，她扔掉的正是妈妈手中的那件礼物。基地里的少年纵身一跃扎入水中，一记耳光重重地扇在小林脸上，随后他把礼物盒扔在了小林面前，不要弄脏。话还没有说完，就被女孩还以颜色，不要丢到海里，笨蛋。小林又一个耳光扇来，少年一把抓住，然后反手就是一记耳光，女孩被打出了鼻血。小林不甘示弱，他狠狠地抓住少年的手臂，少年条件反射地推开他，小林狠狠地撞在了岩石上。少年也有些慌了，赶紧过去查看，小林却抓住机会一口咬住了少林的手臂，一声惨叫，少林的眼里布满了泪花，看来咬得着实不轻，他发誓要狠狠报复这个女人。可下一秒，小林失声痛哭，少林呆住了，心中的怒火也彻底消散。他把小林带进基地里，想要处理他的伤口。小林看到基地里有吃的喝的，还有一个篮球，这是少年第一次带其他人来这里，小林充满了好奇，可少年只是叫他赶紧处理好伤口。晚上，小林将礼盒拆开，里面只是一对耳钉，看来那个男人并不知道，妈妈喜欢的是镶有宝石的耳环。是的，只有我最清楚妈妈想要的是什么，这是戴在耳朵上的吧？少年想戴着试试，小林告诉他，用针在耳朵上打个洞才能戴，顺便嘲讽一句，小鬼。少年一愣，眼神充满了不服，他找来一支蜡烛和回形针，小林劝他别耍帅，会感染的，而且一个男人戴耳环很奇怪。可少年只淡淡地说了句，迈克尔乔丹有戴，所以我也要戴。他叫小林不要看着他，去欣赏外面美丽的夜景。小林问他，是因为他很爱大海，所以才气他将东西扔进海里吗？少林说并不是，他只是在等而已。他的哥哥去钓鱼还没有回来，他想让他哥哥带他一起去，可哥哥却说他还小，太危险了，等他6年级再带他去，时间太久远了，他不愿等这么久。他想追上去，可却摔了一地。他赌气地说道，臭哥哥，不要再回来。回想起来，那已经是3年前的事了，此时少年已经用针在耳朵上打了一个耳洞。其实现在他很想收回当初的话，他不过是想和哥哥在一起而已，他现在已经6年级了。小林就这样静静地看着他，洞外的灯光照了进来，是少林的妈妈找了过来，看来秘密基地是被彻底发现了。妈妈看到了小林，阿良脸上一红，叫妈妈不要进来，妈妈却看到了他耳朵上的回形针，晕血的母亲就这样昏了过去。3年来的秘密基地就这样毁在了不理解的暴力下。小林给他写了封信，信上说他振作起来了，那个耳环其实是他妈妈和那个男人给他的礼物。哼，小鬼，耳环就送给阿良吧，那时候一定很痛吧，还送了一张照片给他，要记得每天都看哦。等阿良的新基地弄好了，记得告诉他啊。落款名字给良，笨蛋，我不叫良，而是良田。最后，你认为林子和才子是同一人吗？我是猫叔，咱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了个拜。